的。完了，试一下。录一下飞度看。这要干嘛？OK。好了。然后再测一下机型。这个东西的给你。让他看一下，知道是就行了，是吧？完成了，样品。样品掉下去了。你可以拿下来一块。这上面的。这上面的。看你能拿下来吗？拿不上来啊，肯定够不着。算了吧，把这个飞利达给分享有多少钱？啊多少钱？5880啊？5880美金，也就是33万左右。啊，好贵啊！你这个也贵。